这是我在原始森林的第7天，昨天没有建造，等于说是第6天。大家好，我是昂昂去旅行。因为昨天起来天气原因，又加上到处去找木板，然后没有更新视频，没有建造房子。昨天我们捡来了4块大木板，跑到各个工地上，下到山底下，问人家木板还用不用了，那种废弃的木板，然后又抱了好多堆这个遮挡的木板。今天打算把后边的墙、前面的墙全部都给它糊上。海拔高，太阳紫外线比较强，今天干活就要戴上帽子了。这不只剩这些了，顶上想办法。这是昨天抬来的木板，抬来了好多，然后地下又捡的板子。哇！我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，犹如尼罗河底，经过几道闪电，看到一堆光圈，不确定是不是这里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房子多多少少只剩一面墙了，要歇着干。太那啥了，太累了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咱们小屋马上也快成型了。西西，西西，过来，西西。你扭啥鸭子了？你毛病吗？你搁这扭，滚！闲着大呗。你看看，拍视频。整体上面这里一个大窟窿全部都给它补上了，费了好大的劲。然后这一面也整好了，现在就等这一面。来吧，开始整这一面，把这一面给整上。你扭啥鸭子？你有毛病是不是？你是不是又想起来老本行了？受不了你了，我真受不了王亚丽，我干活呢，等一下没心情干活了。你说没心情干活干啥啊？你看看，咦，我干活了。整体现在大概整出来了，现在只差顶。这个是房屋里边的样子，这打算整成透明的，可以随时观看外边的风景。外边的雪山你看多漂亮，肯定要留这个透明的。顶上不知道用什么材质呢，现在出去找一找材质吧。本来说这个房子是不要花钱的，但是没有办法，它顶上没有棚棚，没有啥的。它这个啥封不了顶，所以说现在出去找个废品店，看人家这个废品店能不能那啥，能不能这个找到能用的东西吧。我说这边是原始森林，好多人还不相信呢，这里真漂亮。人们是一着相聚。
整体大概已经整好了，这边是透明的，这边也整透明的，然后上面的顶是封上了，现在属实有漏风，底下就要给它做密封了。这不，外边的景色多好看！嘿，小娘们儿，好好好，看这边的雪山，底下就是密封周围，然后装修房子了。在原始森林咱们也有自己的房子了，这不，大家给想一想用什么材质给它这个做门啊，还有这些透明的，是用玻璃还是用塑胶的那种透明的帘子啊，这些哇，可以，挺好看的，我挺喜欢的，尤其是这个镂空，你知道不？在里边支个茶桌，整个床啊，再整个小柴火炉，从此过上没羞没臊的生活了，这不，呀，老不错了。然后咱们一起期待看看怎么装修吧，怎么整，也是整了好几天，就铁锹、钉子、线花钱了，别的都是没花钱的。上面的这个彩钢的这个铁皮是找老乡我吕哥那边，在这边卖拖拉机的跑下去，从他院子里拉来的这个铁皮。现在等于说没花什么钱，本来就说建造这个房子不能超过500元，现在挺好呢。咱们等着下一期见吧。